天后阿妹张惠妹昨晚3日现身小巨蛋参加银行100周年演唱会，一登场就带来嗨歌，让员工情绪沸腾，还不顾限制兴奋高喊跳起来。卡司还不止如此，五月天担任压轴，整整唱了1小时，还有田馥甄、韦礼安等人，阵容豪华。歌手张惠妹跳进来，跳就跟我一起跳，像心脏一起跳，往音乐里面跳进来，一登场就以跳进来让全场情绪沸腾。阿妹张惠妹4年前遭小巨蛋封杀后，再度成功登上舞台。歌手张惠妹，我太久没有上小巨蛋了，听说好像可以，并没有被限制什么，好像除了有一首歌不能唱啦。如果你想站起来跳舞的话，站起来动一动可以吗？老板可以吗？欲讨我的爱好胆你就来。一连带来好几首嗨歌，他忍不住高喊，全场跳起来。银行100周年大手笔请来卡司超坚强，压轴登场的五月天整整唱了1小时。乐团五月天砸车，坐镇来砸车，坐镇来砸车，不管依警察抵抓，不管依父母抵骂，只要我引擎催落，无人可当假我砸，在这我最快最趴最大。乐团五月天，突然好想你，突然好想你，空气突然安静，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。1月初结束巡演后的首场商演，观众直呼赚到了。还有歌手田馥甄，歌手田馥甄，寂寞寂寞就好，寂寞寂寞就好，我寂寞寂寞就好，这时候谁都别来安慰拥抱。一袭气质粉色洋装登台，接连演唱《小幸运》《寂寞寂寞就好》等知名曲，以及韦礼安、谷谷等歌手，阵容坚强，令粉丝直呼羡慕又嫉妒。